就反對，亦都跟你愛下去。猶如在大戰破火裏，毫無懼色衝過去。誰狂怒，誰攔路，誰話我共誰不登對，無能力與霸權比賽，還是可被他捉牢幾歲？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，團圓或者晚了20個10年，仍然未捨棄。換個時代再一起，等荊棘滿途全枯死，這盼望很悠長，也決心等到尾，等得起。就算碰病或失憶，都爭口氣，床旁保護你，頑強地等，再過20個10年，等整個世界換風氣，離別還是在一起，這種堅決無人可比，看戰事多悠長，也決心打到尾，心不死。